这缸拆掉，这边有一条油，你们看到？它表示它活塞环位置不对，是吧？这样下去还是那条油，所以它不像其他缸都刮得干干净净的。所以这3缸都很干净，但是这一缸这样下去，它活塞环这样都很干净啊。没有，就这缸活塞环要重新装过。好。 跑到这边来了。对啊，你不觉得这个打胶工艺很变态吗？啊，溜去啊，溜去啊！